钻石海系第136集。稀有炼气炉，非常稀有。我很好奇，精神师弟，你为什么有稀有炼气炉？难道你也是炼气师？师姐，我也是炼气师。多少阶炼气师？我是2000万阶炼气师。师姐，送给你一张满级升阶符，你炼气的时候把满级升阶符放到炼气炉上，你的炼气师等级瞬间可以升级到满级阶炼气师。满级升阶符？师姐，你还是一位符师？我是无限品符师。师姐，可以画满级升级符？师姐是满级阶炼气师？我是满级阶炼气师。满级阶炼气师，这么多宇宙，目前只有10位神是满级阶炼气师。大哥，师姐，我回星光宇宙钻石海西了，再见。炼气炉锻造一把刀神器，满级升阶符，炼气师等级升级了。师父，现在不仅是满级阶炼气师，师父还是满级阶炼丹师，满级阶炼药师，师父无敌。别溜须拍马了，徒弟们走。穿越到现在虚拟世界打怪升级，十彩环绕技，穿越到现在虚拟世界，穿越到一个怪多的地方，开启穿越时空隧道术，穿越到虚拟世界。爆炸术。徒弟们，我们在这个虚拟世界无数山已经打怪2个月了，大家都升级了。这个虚拟世界无数山的怪都打完了，我们先穿越回钻石海系，等这个虚拟世界无数山的怪刷新后，我们再穿越过来继续打怪升级。大家的修为等级都升级了，有一掌门就是他们。无数山这个地方的怪一刷新他们就打，怪他们都打了，一只怪也不留。我们678门派的神，一只怪也打不到了，没有怪打。我们678门派的神升级变慢了，有一掌门，你把这几个小子打陨落，我早看他们不顺眼了。你升级慢，怪打不到怪，打怪的地方那么多，你为什么要打无数山这里的怪？无数山这里的怪等级高，打这里的怪经验多，升级快。有一掌门，你把这几个小子打陨落。对面的，我给你们一次机会，你们几个现在离开无数山这里，我可以饶你们一命，若不离开，这里就是你们的葬身之地。你叫我们离开我们就离开呀，我们凭什么听你的？今天我们就不离开这里。不离开这里我打死你们。激光术。就这太菜了。精神力85段，在金角。金神，你好大的胆子，你竟敢打有一掌门，你是不想活了吗？火焰燃烧，我要烧死你。精神力85段，在金角。师父打架无敌，未完待续。